家好，我是理查。上一次跟大家介绍这一款左轮枪因为记忆卡突然没有了，所以有很多部分没有录到。刚好今天来了一个新的产品 Speed Loader， 等一下跟大家补充一下这一把左轮枪 Ruger GP100.22 Long Rifle 以及这个 Speed Loader。好，上次介绍到一半的时候呢，我并没有谈到说怎么load 跟 unload 或者是 reload 都忘记讲，而且很多时候我都讲说是上膛，其实是装填子弹，上膛好像是另外意思的。很多时候这个在美国住久，中文跟英文都分不清楚。Anyway， 这个就是一般的上膛的方式，就这样子。好，跟大家看得稍微清楚一点。这个枪里面没有子弹，好，所以我现在对着这样子，就这样子很简单的把这个东西这样慢慢的装进去 ，OK， 装进去这样子 ，OK。那你装到一半的时候，你可以这样转它，然后装。那这个东西上次跟大家介绍过，就是这样子写的，snap caps，OK。好，那打完之后 ，usually 如果这样装完之后呢，你可以把它倒出来，它自己会掉出来 ，OK。不过呢，当你打完子弹之后，这个弹壳会变热。那弹壳变热的情况之下呢，弹壳就会 expand 就是会膨胀。那会膨胀的时候呢，你就用倒的话就倒不出来。那倒不出来怎么办呢？我现在再装一次给大家看啊。倒不出来的话，这里有一个这个东西可以按，好，然后我只要这样一按，看了啊，我按了，一按，就这样出来了 ，OK， 现在给大家再看一次哈，这里按下去之后，这里好像推的东西推出来，再看另外一边哈，这样子，有东西推出来，那推出来之后，如果你有任何弹壳在里面的话，好，它就一推它就掉出来了，就是这样子。那但是呢，它在 reload， 就是说你在放这个子弹的时候呢，一个一个这样放有点时间有点久，所以呢，我就是上网看了一个东西，这个东西叫做speed reloader， 就是快速的填充弹药的一个东西。那长这样子哈，是由 Speed Bees。快速的蜜蜂，然后 anyway， 这个做的很好，就是一个类似像我不太知道是什么材质的，很重，有点像塑polymer， 就是塑钢那种材质，非常好的 quality， 而且它打开是这样打开啊，很高级的感觉 ，OK， 就是这种 Speed Bees。好，那这个东西长这样子。不知道大家看不清楚哈，因为我现在只有一台相机哈，单眼相机，然后我也没有那种什么 GoPro 或者什么，我没有办法多个角度来摄影 ，OK。那这个就是那个 Speed Reloader 长这个样子。那这里有人是两边各有5个10孔的东西，这10孔的东西呢，就是拿来让你先装这个，就让你这样装了哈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会把它慢慢的装完，装完之后，我们快速的就快转到装完之后的样子。3、2、1，好的，谢谢大家的等待，现在已经都装好了，我只装了一边哈。那中间这是 snap cap， 但是我刚刚测试的那个 snap cap 在录影之前呢，我发现有个问题，就是它这个东西在顶出来的时候呢，大家就会看到有10个。金色的这个柱子，但这个 snap cap 它有洞，所以它这个洞这边它刚好就在洞里面，它顶不出来，所以呢，我现在就必须用真正的子弹来给大家示范一下这个 speed loader 怎么使用。那所以要非常非常小心哈。那这个 speed loader 的好处就是说，你可以有，你看这个有不同的这个 dispenser， 所以当你
在去打靶的时候，你可以用不同的子弹来测试这把枪的功能，还有子弹你喜欢哪种子弹。这边有不同的子弹，所以首先呢，你就拿这个 speed loader， 然后对准这个子弹，你就把它这样压进去。压进去之后呢，它就起来了，就像这样子。OK， 就像这样子。OK， 那非常非常小心哈。你把这个 speed loader 呢，就这样放在这边。OK， 对准这个10个这个放子弹的地方，然后压下去，10个子弹全部进来。OK， 那现在但我们不要把它合起来，因为太危险了哈。我再示范一下这个方式，好吧，把子弹倒出来。OK， 这样子弹全部倒出来了。那现在再用，那打完了之后，啪，打完之后呢，你再用这个东西，再把这个这样放进去，全部起来，放进去这里面，压一下，全部子弹又出来了。OK， 这不同子弹把它放在不同地方。OK， 好，确定没有子弹，确定没有子弹的 ，OK， 没有子弹，好，放回去。OK， 所以这就是Ruger 的这个 Ruger GPM 100.22 Long Rifle， 还有这个 Speed Loader， 这个叫什么 Speed Beast 的这个介绍。谢谢大家。还有刚刚还有忘记介绍哈，这个枪的枪柄这里有木头，然后这是橡胶，然后这个是这个扳机，然后按住这个东西呢。按住这个东西呢，一推出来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上次忘记介绍了，这是一并介绍完毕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